接下来呢，如果当然你已经做完了，哦，像这边还有很多服务，你都可以怎么进来？其实老实讲，有很多服务我也不知道，因为很多是国外，哦，比较有在用，可是我们这边也许比较少人用的。那如果你已经做完之后，你也不用刻意存档，因为它本身就会自动帮你做存档，哦，就是在云端的。所以你要在这边，你看你有几个方式。第一个当然你可以直接展示简报，但是我们在这边你先看看下载，好，你看把它按一下，好，你可以找找看它的这个下载格式，你看它可以变成单张的图片，可以变成 PDF， 有没有发现可以直接变影片？所以你有感觉到做完了就影片就做好了，只剩加字幕嘛，跟你的说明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如果你要做影片，点下去，那他也可以选择你上哪几张，因为我们每一张上面都有那个动画的描述嘛，好，这样就可以。那这是一种方法。那第二种方式是，他也有提供录影的功能。好，所以呢，如果你简报做好了，那我们就直接在上面跟大家介绍，行不行？可以的。好，啊，对了，简报里面如果你想要有声音 ，OK 吗？可以的，它本身也有哦。它本身就有提供你一些声音的那个图库，当然，如果你有需要，你可以怎么样，从外面叫进来。好，哦，好，这是第一个，哦，就是如果你做好了简报，那我想直接变成影片的，你就从这边变成 MP4。那如果你希望，哎，我就能够有录影的功能，那我也建议你可以从这边，在展示，不是展示，在这里，三个点点这里。他现在有提供一个录影的，有没有展示并录制这个功能？了解吗？好，展示并录制，所以呢，你可以按一下。那它有点像我们现在的那个叫什么？Google Meet 一样哈，它会打开我们浏览器。来，你看，我先按一下好了，展示并录制。在这边，不过各位要留意一下，它目前只支援 Chrome 浏览器，所以如果你跟我一样啊，你可能是用 Firefox 啊，或者是其他的软体，哦，浏览器它就不支援。好，那我按一下喽，按下去之后，它会问我的麦克风，我的网络摄影机，好，所以我先把这个先关掉，来按下去，有没有允许存取我的相机？允许存取我的麦克风，等一下他还在问，对，好，这样有没有抓到了？那我就找到我的这一台，前面这一台，有了，麦克风，你可以先试看看，看看这样子，看哪一个比较 OK， 好，我就录下去咯，倒数计时，好，各位同学大家好。哎，我们来跟大家介绍这个 Canva 的简报设计、影片剪辑，还有它的录影功能。那它录下来的就是你现在看到红色框框这一段，这样有没有了解？有没有感觉到你的人就在左手边？这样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那你讲完了，你就按下一页。好，那我现在要开始正式介绍我的这个个人。以前的经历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哦，你就可以这样继续讲下去。那么录完了，你看上面这边不小心错了，你可以先暂停，啊，也可以结束录制。好，我就先结束一下喽。它上面左上角有没有很贴心告诉你现在录了多少？好，那它会把你录的档案就直接传到云端。稍等一下下哦，现在传好了，你看，你如果不要想要重录，你就把它舍弃。那如果你想要留下来，就留下来，你也可以直接下载。那我们先把它储存一下。好，存好之后呢，待会在右手边这里，好，右手边这里，你就可以看到它，我把它复制起来好了啊。来，我们进到这边，贴进去，来看看。好，各位同学大家好，哎，我们来跟大家有没有？你刚刚讲的是不是录下来的？简报的录下来，片剪辑，还有它的录影。所以呢，你也可以用这种方式来录。就是你现在看到红，
就是影片本身就有了，那加上你的有没有感觉到你的人就在左手边？这样有没有了解？就可以了。所以两个方式，两个方式，一个呢，你很单纯的就是下载，那把它变成所谓的 MP4， 那你可能如果你有需要语音旁白，你再去利用包括剪接影片的工具，好，再把它弄进去。那如果你想直接在 Canva 里面就完成的，其实你可以从这边点点点有一个展示并录制，这样进去。那目前它的限制，因为它现在还在 beta 版，就是所谓的测试版，它的限制就是一个简报里面只能有一个，就是一段影片。好，所以呢，如果你超过一段，那没办法，这一段先删掉，或者你先下载下来，然后呢再录第二段、第三段。好，就等于说它只会保留在线上一段就对了。那你下载下来之后，你可以到其他的剪接软体里面，我们再去怎么样，再去把它做剪接，这样了解了，好吧？给各位试看看哦，来。